Hello，大家好，我们是大叔中文。然后我突然发现，真的就是我和茶叔比较老。你看本书水嫩嫩的皮肤，难怪有个观众留言说想掐他的。圆滚滚、滑嫩嫩的这个小皮肤、小脸蛋儿，对不对？啊，秘密就是开美颜，开滤镜。那不行，你的鼻子还是好一些，鼻子比我俩好。我跟灿叔开了美颜，好像效果也不行。对啊，我上次看了不行，开到最大那个，你开了之后很好。那个滤镜的那个美颜的条要拉到要最高，对不对？对，就是有点茶叔变王一博的感觉，差也差太多了，那也差太多了。好，那今天我们的主题是什么？今天的主题比较特别一点啊，就是我觉得中文跟世界上其他国家的语言有非常大的不同跟差异，对不对？所以我们今天三位大叔有一个很重要的责任，就是来分享一些关于汉语的重大差异，还有有趣的现象。可能很多同学学了很多年的汉语，不太知道汉语有哪些特别的现象。那我们今天呢，因为我们是母语者嘛，我们今天就好好的把汉语一些特别的现象告诉各位，让大家了解一下。还有一点就是地方，还有一点就是我们三个人分别准备了不同的点，所以我们自己互相，我们三个人互相也不知道我们准备哪个大叔准备了什么，所以聊的时候我们可以扩展一下，看另外两个大叔是不是认同。听起来很有挑战性，害我有点紧张。我也有点，我不知道我紧张的点没准备我怕我准备的点被你们讲去了，那我怕我准备太潦草。没关系，我准备了好多。好的，那我们就从准备最多的变书开始好了。那说不定变书的这个聊一聊，时间就到了，时间过去了。我跟灿叔就不用准备了啊。好，来变书，你先告诉我们第一个有趣现象是什么？我觉得第一个我自己觉得很好玩的就是中文有时候你单纯从字面意思去想的话，可能就觉得没有道理，或者是让你觉得很困惑。比如就是有时候可能买单的时候，我跟我的朋友吃饭买单，我的朋友说我请客他说他要请我吃饭，那我这个时候可能会说，那我怎么好意思让你请我呀？那如果这位朋友他是一个外国朋友，他可能想什么意思？你是想让我请你，还是你觉得我请你不好啊？但是两位大叔，你们肯定知道了，我这么说的意思是真的要让他请我吗？我怎么好意思让你请我？哎，真的呀，看这语气啊，这个语气，你就比如说，哎呀，我怎么好意思让你请我？就是说，那你请我吧。到底要不要请啊？对不对？但是我说完之后，我可能还说我来吧，真的不用。要有个后续的加一些东西的话，可能就能明白。对，我怎么好如果只听到我怎么好意思让你请我呀？我会觉得是这个人不想让我请。但是我这么说，我觉得我可能还是客气一下，但是还是最后还是想让你请我但我又不能接受的那么也有这个意思。这个我觉得算是个礼貌化了就是客套话了应该算是个客套话。还有其他的，我觉得比如说这个字面意思的话，可能一个人要去见他的岳父岳母，那这个时候他的朋友会给他建议说，那你见岳父岳母的话，你得意思一下意思那这个听的人可能觉得什么叫意思一下？如果不懂中国文化的话会想，单从这个字面意思是什么意思？意思一下是什么意思？到底是什么意思？有很多很多不同的，有很多意思。对，那这个意思一下是什么意思？在这个语境里面，意思一下，你肯定得送点东西表达一下你的这个诚意，至少要至少要带一份薄礼嘛，对不对然后或者是表现一下，对吧？不要两手空空的，不要空手去拜访岳父岳母，所以留一个好印象，也可能是。岳父岳母做饭的时候，你可能那个打下手这个帮一下。第一回去的话就打下手不大正常，就是这也太奴性，还是送礼对吧？要带着
礼物去。对，第一个带礼物礼物是必须要带的，除非你不想和这个姑娘结婚，那你就故意不用带，无所谓。对，对，意思一下，可能对，就是说，但这个也很模糊，对不对？对其实意思一下是要带丰富的礼物，还是带一点点东西就好了啊？这个也对没有很清楚，对不对？但或者是就是知道是一定要带一些东西去，对，所以就是中文显示就是很多东西很难理解，是吧？就是像你说纯粹从表面看不出来到底是什么意思，不明白。对呀，就是我手里拿着很重的东西，灿叔说来我帮你拿，那这个时候我说，哎，灿叔怎么好意思让你帮我拿？啊，那我走了。到底要不要帮你拿？其实这个总归一句话，就是说，其实这个中国人比较含蓄，需要帮忙的时候或需要送礼的时候是不会直接讲出来的，所以就会用意思一下或者怎么好意思这样的话来带过。那就会让我觉得有一点我也想说，就是很多人都觉得，就是我觉得有点刻板印象，老觉得中国人是很习惯抢着买单的，但我觉得现在其实还好，没有那么夸张。但是我觉得至少会要这么来回的这个至少推一下，至少推一下一次，对，不能说直接我来，然后你说啊，那你先来，先来呀。这个我觉得也是要看对象，如果对象是比如说我的学生来了，那我肯定会请他。对，那比如说我前几天去吃早餐的时候遇到一位志工，然后我们就在那边边吃早餐边聊，吃完之后，然后他就拿出那个皮夹说我来，我说不，我们各付各的，我就直接讲清楚了，我们就各付各的，然后他说啊不要我来，我说不各付各的，然后我就也把我的钱拿出来了，所以我就直接，如果不是那个朋友或学生来访的场合，我觉得我就会直接讲各付各的。您这样能各付各的，我觉得挺好的。而且我觉得就是这个就涉及现在有时候花费还不少，比如吃一顿饭400-500，有几个人400-500-600啊，这个时候你只是让一个人去付钱，其实他一下付太多了。负担太多，其实心里也过不去，但是呢，有时候又不好意思说，就是我们分开付，因为中国人不习惯这个方式，反正是在大陆是这样的，你很难说，就是咱们各付各的，那是很难说这个事情。最多想的就，那你这回请了，那下回我一定要请回来，下次不可能说让你吃亏这个样子。对，就像我上次我好像跟你们说过吧，就是唱卡拉 OK 那次。就是我只想请一个，我想请一个女生唱歌，结果她叫了好多朋友过来，我已经答应说，我说我请你唱歌，结果没想到她带朋友过来，然后我的话已经这个说出去了，所以就连着她的朋友一起都请了，对，覆水难收，对，覆水。那你又不能说我只说请你，我没有说也请你的朋友，那请的时候他叫了很多朋友吗？他是故意的吧？他故意的吧？不想和你单独相处吧？没有，他就觉得要多一点人唱歌热闹嘛，他觉得可能2个人唱不起来，但是因为西方人西方人会觉得没关系的，你可以说出来，你请我就请我，那他们2个是我的朋友，他们就付他们的。但是我为了表现一下嘛，我就说来我都请了这个他们也欣然接受了是吗？对，其实Ben叔刚刚讲的这个汉语现象跟刚刚提到的这个比如说请客的事情，其实我觉得就引发了这个外国人好像都觉得中国人讲话太过含蓄，我总是搞不清楚你们中国人的意思是什么。你们的语言现象也是这样，意思一下是要还是不要，你都不说清楚。所以我觉得特别外国人来台湾也是觉得台湾人说话不清不楚，不是含糊，就是你的意思我真的觉得你要还是不要，你就讲清楚就好了。我跟我的朋友说话有时候也要猜他到底是想还是不想就是可能出去玩的话，你是说跟中国朋友还是西班牙的中国朋友啊？就是可能出去玩的话，他说好啊，我们一起出去玩，但是后来又可能说，哎呀，我真的觉得这个地方好像有点贵啊，或者怎么样。我最讨厌的回答就是我要是能去我就会去那你到底要不要去？对，我真的很想去，我再这个瞧一下时间好了。那你到底要不要去？都已经时间快到了，所以我觉得外国学生或外国朋友
我觉得包括我们中文的语言现象也是有这样的一个感觉，给外国人一种很暧昧、很不确定，你到底要还是不要，甚至交男女朋友也是这样子。这个真的是我搞不不清楚你的意思，你到底要不要成为我的男朋友或女朋友？你讲清楚嘛。所以我觉得我们的语言现象真的也包括这种我们的文化习惯在里面，说话不想说死，想要各种可能性，是不是？对，留有余地，不要讲死了。不然讲死了，可能到最后结局会不太好或怎么样，难以收拾。可能说清楚不好吧，就是我觉得不习惯，因为传统给你的压力啊，还有从小成长的环境啊，都是这样。其实我就有之前很长一段时间都有这种困扰，就是比如我老婆让我做什么事情的时候，比如我其实在工作，但是她和我说要做什么事情了，比如说有快递要拿呀。或者有些事情要去拿个东西或买个东西，怎么等等，这个时候我就会想，哎呀，我应该先去做吧，我就不会，我就很难开口，就是说我正在忙呢，我这个东西要马上，还需要多久啊？我很难说出来。但是后来呢，就是反正我老婆还看我这个状态，也不是有点不情不愿，但是我要去做，她还不开心了，就是这样。我好像很难拒绝人这种状态，就是这样。很难说得很清楚，就是说你要办什么，你让我拒绝，我做不到，我内心深处做不到，真的。所以我觉得这个汉语现象有趣的地方，还有就是我们中国人一般不会直接拒绝别人，对，甚至不好意思，能婉转拒绝别人都不太好意思，对，所以就会用一些有趣的汉语现象去回绝人家，比如说对，比如茶叔你说去旅游这件事情然后我可能会说。哎，我真的很想去，然后过几天我告诉你啊。对，但是过几天我也不会联系你的。是的，是的。还有就是，比如说我们每一次节目访问嘉宾的节目最后，茶叔总是会说：“哎，我们下次有机会啊，再邀请你。”结果过了大概500年了，还没有邀请他。我觉得对你说的时候，我在想什么时候这个嘉宾不就采访一次吗？对呀，对，每回都会说还要再邀请过来。所以这个汉语现象也这个的确包含我们的民族性在里面，客套话特别多。好，那两位大叔准备其他的好玩的语言现象吗？灿叔那个表情就是很想要发表自己的。我没有，不过倒也准备了一下。我觉得其实汉语里头有一些比较好的玩的现象，就是我觉得同一个东西它叫法不一样，然后你本来固有思维这个东西是这样叫的，但是到另外一个地方你发现，哎，这个是什么东西啊？然后当你看到食物的时候，这不是就是那啥吗？这样，就比如说我们小时候吃的东西，我们南方喜欢吃那种馄饨，对。但是之前我在重庆上大学，他们管那个东西叫云吞，不是叫抄手，叫抄手啊。对，云吞也有啊，云吞是在福建那边叫云吞，对，我们这边叫云吞啊。你们那对福建和你们很近嘛？对，我就觉得食物啊，还有很多很多例子我最近上课的时候，我那个老师举个例子，叫那个莲蓬头，就洗澡淋浴的地方那个，有的地方叫花洒，有的地方叫莲蓬头啊。对啊，所以就你们也叫莲蓬头对吧？北方叫花洒，北方叫花洒，是吗？你不知道是吧？笨叔你们那边叫什么？笨叔那里没有。笨叔你们那边叫什么？撒花。我一般不会说那个东西，但是有一天我在准备这个课的时候，在想的叫什么，我可能就是那个淋浴头，我会说淋浴头。淋浴头，我们不会叫淋浴头。其实我觉得真的很多东西，就是我自己反复被纠正，因为我是一个南方人，然后到北方生活，因为我们老家的管那个白白的像花一样东西叫花菜，我们西安这边一定要叫菜花，不是菜花，菜花一定叫菜花。对所以灿叔本来你们那边是叫花菜，南方都叫花菜比较多吧？对，你们也叫花菜哈？北方菜花，你们叫啥？我们叫花椰菜。花椰菜不是绿色那个吗？不是，那个我说的是白色的西兰花啊，那是西兰花呀。就懵，说的是白色的还是绿色的？我们都叫花椰菜啊。其实绿色和白色都是花椰菜是吗？我们都叫花椰菜啊，但是我们这边千万不要叫菜花，
菜花是一种性病，在台湾是一种对花柳病，所以你如果说，老板来个菜花吧，他我没有卖菜花，那你来大陆的话，这个是基本上一般饭店都会有什么对啊，干锅菜花，对啊，其实我们当然知道你讲的是花椰菜，但是我们可能会这样偷偷在那边笑，菜花，对，会，然后可能会说你才得菜花呢，还卖菜花呢，可能会这样子。好现，在轮到茶叔了吧？对茶叔，好，那我要讲一个，其实很简单，就是中文很有意思它有一个有趣现象是大家学习者最喜欢的，就是有些词汇呢，你给它颠倒过来，它的意思不会差太多。对，比如那这个现象可能其他语言比较少，比如举例我现在讲的词，我们把它颠倒过来，意思差不多，大胆。胆大差不多对他很大胆，他很胆大，对好，再来，我们常常用这个词累积，积累积累，有时候我用累积，有时候我用积累，对不对？对这个的确意思差不了太多。再来，情感，感情，意思不会差太多，没啥区别，对，不会差太多。然后下面这个词我不晓得你们的感觉了我们说嫉妒，妒忌也有一样，对，也有人讲，我们也说，对，都通。所以妒忌、嫉妒，我都有听过人家说，对，所以其实他们意思差不多。然后代替、替代也可以，对，几乎也都有人混用，对不对？是，所以意思差不多，适合合适，对，适合合适，其实在台湾都可以。虽然好像在比较严格的这个语法里面说什么合适是形容词，适合是动词，但是口语有时候都混用的，考试的时候可能要区分一下，考试大家要注意，没问题。这个连我都会用，不能说我用错了，在台湾两个词是一样的意思。对，还有的，说到这个，突然让我想到有一些名词，如果你把它颠倒的话，正好是它的那个用法用途对，用途。比如说牙刷，反过来你用牙刷刷牙对，变成动词了吗？瓶塞，对啊，瓶塞的话，你用它可以塞瓶，塞瓶子，对还有这个什么羊圈，可以用它来把羊圈羊，对吧？把羊圈起来，或者瓶盖可以盖瓶子，盖瓶子。还有就是意思很相近的，颠倒过来意思很像的，比如说虫害，害虫，就是其实虫害是很昆虫引发的一种灾害，那其实都是害虫形成的一种灾害，对不对？所以意思很像。还有最简单嘛，蜂蜜倒过来变蜜蜂，对，都是一些功能互相的相近，功能上很相近的。还有毒蛇，蛇毒，对啊，这个是有相关的，对不对？对，所以这个我觉得在有些词语上，学生们各位学习者，你们可以利用这种倒过来它意思有一些相近或解释它的用途的这个有趣现象来学习中文，会省你很多功夫。因为在英文它都是两个不同的词，但是在中文其实只要字词颠倒，你就可以学到另外一个意思了。所以这个是一个汉语有趣的现象。这个是一个有趣的现象，但是也是一个难点，因为它不是一个绝对性的，这个完全绝对适用的一个定律，不是一个规律性的东西，有一些规律，但是你又不能全部用到所有的词。对，没有错。所以这个就是可能大家去找一些，这个应该有在你去搜寻会有很多这个。把它条列出来。我就看到有些学生在直播的时候留言，有时候他就这样用混用的两个，他记反了，他就是这样用起来。对。好，如果没有常用，你可能还会记错了。那我们刚刚三个大叔分别分享了一个汉语现象，不晓得大家觉得有不有趣好，来Ben叔，你再来分享一个吧。对就是有时候可能第一印象。某一个句子你可能觉得这个搭配有问题，但是你要换一个语境，可能它就解释得通。比如说这个一般我们都说画一只狗，对吧？
在纸上画一只狗，但是有一个人说我写一只狗，那乍一听我们觉得怎么可能写一只狗？但是如果你说啊，这个人他在写一本书，他写什么样的故事呢？他写一只狗，他写了一只狗，对对对对，那这样的话就通了，就通了，对，就有的时候可能学中文的时候你觉得这是错的，但是在某一种语境下面它就是可以的。在语境的配合下，有些不合常理的叙述其实是可以，就是合理的理解。对，这个就是有时候我觉得语境帮助很大，会理解一些事情啊。但这个可能只是一个小的，我没有想到更多的例子啊，但是这个是其中一个例子。没了，好，就这样吗？好薄弱，好薄弱的现象。就只了一个例子，你觉得这个可以播吗？没有说服力，太没有说服力。不是，我来吧，我还准备了几个那个什么，参出来一个谐音的，对，我来参出来一个谐音的，试试看。对，好，来。其实我发现就是很多中文学习者啊，他其实听力也挺好的，对，但是呢，因为中国前一段时间流行这个脱口秀啊，现在因为有一些政治上面的原因啊，被全面下线了啊，看不到脱口秀了，对，真的吗？对对对，因为当时有一个脱口秀演员好像说了一些，就是大家有些人会解读为他在侮辱这个军队方面的这么一个事情，所以导致整个行业现在被冷冻起来了。反正还有脱口秀，这个有的演员就是常常会出一些这种道德的问题，也导致对，也有这个，反正在中国会比较严嘛。其实，在国外我觉得还好，他们成天说一些也是一些那种相关的都无所谓，有的就喜欢调侃政治的呀，对啊，什么都 OK。对啊，对，我的点就是，其实，在说脱口秀的，你在看脱口秀的时候，你发现很多点，你虽然字面上你是听得清楚的，但是你不理解。这个其实很多方面就是涉及到一个东西叫谐音的东西，因为中国里面很多笑话就是用谐音来呈现的，就是对吧？谐音就是对。怎么说？怎么解释一下？我给你们读个笑话，你们就能明白这个是什么意思啊？其实灿叔说的就是我们母语者可以理解谐音的一些那个好玩的笑点啊，但是可能你不是母语者的人就会很难理解这个文化的地方。就一个简单的，我觉得课本上也有，就是这个年年有余，对吧？春节的时候一定要吃鱼，但是它这个最原始的成语是年年有余，那个余是这个盈余，对吧？对对，这个一年剩余，你有剩余的粮食，剩余的这个丰收的东西，所以这个年年有余，我们就用就取这个谐音，这个吃鱼肉嘛，然后代表了每年家里都会有剩余多的粮食。对，我准备了几个这个笑话啊，可能是冷笑话，一谐音的话说的不好，感觉还挺冷的。我觉得会笑没关系。好的，先给你们来暴击一个啊，简单的啊，愚公临死前对儿子说：“移山，移山。”儿子说：“亮晶晶。”这个不是谐音梗吧？这个是啊，这个是啊，这还是肯定是谐音梗啊。移山移山就是一闪一闪，一闪一闪亮晶晶嘛，对吧？那你给大家讲一下，就是我们童年的时候有一首儿歌很有名，对吧？这个应该是全世界人都听过，就全世界的啦。这个是因为翻译来的，对，Twinkle 怎么唱啊？这首歌？一闪一闪亮晶晶，满天都是小星星。对，它其实这有融合了这个一闪一闪亮晶晶，还有这个愚公移山啊。愚公移山也是中国古代非常有名的一个故事，一个老头啊，就是他叫愚公，然后他啊家门前有2座大山挡住了他的去路，所以他非但不要搬家，他反而要就是把山给一点一点挖这个山，对吧？把这个山这个叫移走啊，移山，对，就是他这辈子他挖不完这个山，移不完这个山，他让他的子子孙孙都去移山。对，他考虑过子子孙孙的心情吗？我一辈子。他取的就是移山跟一闪的谐音。对。哦，对，还有一个这个星星亮的时候一闪，对，亮晶晶。而且就中国人有时候开玩笑喜欢就是拿方言开点玩笑，这个要是外国朋友完全不
不理解的啊，就不了解的话，就是很难理解，因为不是完全方言，它是有点口音。比如说，我们很喜欢拿这个福建那边的口音啊，觉得很好玩啊。我给你们再读一个，你们就能知道我在说什么。也是现在要用福建的口音读吗？对，有一点啊，不是，这中间后面有一个词语需要用这个福建的口音读啊。他说：“好，我吃了好多好多花生，越吃越开心。我查了查，原来是好事会花生，就是好是会花生，花生就发生，它就是花生这种的，对，这种谐音啊，对，有点冷，这个但是我觉得就是这个很平常的一个在台湾现象，每天都听到啊。对啊，地震花生了，花生了，这个在台湾每天都听到这种啊，我们都是这样讲话。对，讲话啊，对口音，对，讲话啊，地震花生了啊，就是这样用。对，这个我觉得你选的谐音梗都是比较有挑战性的。是的，有没有再简单一点啊？简单一点的？我看我还有一个这个就是这样啊，这睡前一定要吃宵夜，这样才不会做噩梦啊，不会饿。本来是噩梦嘛，坏梦，然后就不会饿肚子了，又要吃宵夜。明白了啊，本来是噩梦，但是因为很饿，做了一个噩梦。对，这个我们需要字幕，要字幕写上。你们说宵夜还是夜宵？你们说宵夜都可以，还是都可以？我老家是说夜宵的。我们这边说宵夜，我们这边说宵夜，对，应该都可以了。我再给你们最后一个，这个我一定要分享一下。太冷了。谐音梗吗？对，还是一个谐音梗啊。谐音梗我们母语者已经到麻痹的地步。对，就有一只鹿啊，它是麋鹿啊，它在森林里迷路了。等一下，这个太冷了吧？对，于是他给他的好朋友长颈鹿打电话，喂，我迷路啊。长颈鹿说，喂，我是长颈鹿啊。太冷了啊！懂了。迷路是要跟长颈鹿说他迷路了，对，长颈鹿以为他在自我介绍。对啊，还有那个什么熊猫跟胸毛这种，对吧？这个就是可能母语者看了之后就会觉得，好烂呐，太烂了，这我见的太多了，我真的受不了。好冷了，对啊，然后。可能那个学中文的学生觉得有意思啊，比如我可能看别人说笑话，说什么啊，我可以吻你吗？啊，这个也是我可以问你吗？对，然后我觉得看这个的时候我就觉得尴尬，我没有觉得是一个好玩的例子。对，这个主要是大家都这样用，就一开始的时候可能还好，用多了看多了都是这样。我觉得中文老师都喜欢用这些例子，但生活中没有人会那个语境很明显不会犯这种错误。对，在路上谁会过来跟我说我可以吻你吗？是就他即使问错了，他说错了，他说我可以吻你吗？我也知道他要问我，他不是要吻我。对，我觉得外国的口音应该是我可以吻你吗？也不怎么变成一首歌曲的感觉？好，不过我觉得我们也不能这个抹杀了学生学汉语的乐趣啦。有些这些基本的谐音梗，如果各位同学在学习中文的初期拿来增加一些学习乐趣，也是不错了啊。对，我觉得也蛮好玩的。好，那我来介绍一个好了啊。好，那这个中国传统以来啊。这么悠久的历史啊，是个男尊女卑的社会。自古以来不就行了吗？你是从中国传统。为什么我要说那么多奇怪的词？剪掉。今天怎么那么多 NG？ 每次说剪掉，赞叔都不剪，我会一定要把剪掉。重讲一遍。中国自古以来啊，是个男尊女卑的社会啊。那当然现在比较男女平等了啊，但是这个在中文的这个语境里面还是有很多男尊女卑的一个现象哦。那我来讲一个，比如说关于身份或职业的时候，男的我们不需要特别讲男什么啊，女的话就会特别讲女什么我们来举几个例子，司机大哥，司机一般来讲一定是男的，对不对？你绝对不会说男司机，男司机太奇怪了。但是如果司机是一位女生，你一定要这个女司机。通常会这样子啦，女司机，对，会这样加一个女，好，
再来我们说英雄，嗯英雄一定是男的嘛，对不对？超级英雄啊。那嗯如果这个英雄是个女的，我们会怎么说？女英雄，女英雄，女英雄，对，一定会加个女吧？如果不加女，嗯我一定会觉得他是个男的。嗯现在好像出现了一个词，因此，因此也可以啦，不过嗯因此是可以理解，蛮正式的用法。不过词因为本来就是女的嘛，对女性嘛，嗯所以我们一般都说女英雄，对对不对？合理啊。再一个词，皇帝，女皇那帝，女的呢？啊女皇，对对，或女对对皇帝，对不对？啊，对武则天是个女皇嘛，对不对？啊，女皇，所以这个其实，但这个没有反映出这种，嗯就是好像啊这么说了就觉得男女不平等，但是很多西方的我的学生会认为你们这个就是对这个男女不平等，对女性这个有敌意歧视或者歧视，但是我觉得没有。比如说我在设计那个课程的时候，因为我之前做那个 learning designer 嘛，他们说，对我每次都说介绍家人的时候，肯定说这是我的爷爷奶奶啊，你有没有兄弟姐妹？所以兄弟在姐妹的前面，啊，爷爷在奶奶的前面，嗯这个就是一个说话的方式。但我的那个领导就是说，为什么爷爷总要放在奶奶前面？你要把这个置换一下，有的时候你要说奶奶爷爷，有的时候说爷爷奶奶。对，然后不然的话，太这个是对女性的这个歧视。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个语言习惯，这习惯呀，这么颠倒过来，反而我觉得就是中国人不会这样说的语言了，没人这样说。对，比如说会说奶奶爷爷，就非常奇怪。对，这个绝对没有歧视奶奶的意思，对，没有歧视奶奶啊。我们语言习惯就是说爷爷奶奶，这是我爸妈，但是我不会说这是我妈爸，对吧？对呀，就是奇怪。可是英文会有，英文有时候为了强调妈妈会说 mother and father，还会有就是为了凸显女权吧。但是我觉得中文如果讲爸爸妈妈，绝对不是歧视妈妈，没有这个意思啊，是个语言上的长久下来的使用习惯而已。对，所以我觉得学习者倒不用那么在意。像我刚刚介绍的身份或职业加上一个女，也绝对没有歧视女性的意思。只是要让说话者更明白的表达他所讲的对象到底是男生还是女生，这样而已，没有其他的意思在。像我们说主人啊，我可以说女主人，对不对？对，这个我们如果要强调这个主人是女的，我们就会说女主人，而且是完全没有歧视的意味嘛，对不对？我觉得这个也不能代表说中文有没有什么男尊女卑啦啊，在使用上我们的确会加个女来去这个强调对方是个女性。对，我觉得体现了文化吧。还有比如我们说这个兄弟，但是或者是姐妹，但是不会反过来说妹姐，对吧？妹姐对，会这个长辈要排在那个晚辈的前面啊，那肯定就体现了这个文化，但也没有说我们不尊敬晚辈的意思，对吧？其实这个我觉得汉语在这边强调的是个长幼有序的一个传统观念啊，因为传统上来说了啊，爸爸的年纪吧，或者可以说位阶吧，比妈妈高一点点啊。但是这个因为中国传统以来都是强调长幼有序，长辈一定要放在晚辈的前面嘛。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中国的传统下的一个框架。我倒不觉得这个跟歧视或者是妈妈没有爸爸好，我觉得倒没有这些意思在里面。我觉得它是跟那个比如说地址一样的这个顺序也是一样的，对，肯定要先说这个楼，然后说几楼，然后说房间号。你要反过来说房间号，再说几楼，再说楼，我就会觉得奇怪。中国是从大到小的，对，这是一个我觉得一个使用习惯啦。我觉得学习者倒不用说很在意这个歧视或者是男女不平等这种方向去想。我倒觉得说，就像刚刚辩叔说的，这个就是一个使用习惯。像我们说日期，我们说几年几月几日，那英文刚好倒过来，就是这样的不同而已。所以我觉得这个倒是不用去大惊小怪，或者是刻意去觉得这个是不对的，我倒觉得没有这个必要。对。好，那这个今天我们三位大叔介绍了几个关于汉语的有趣现象，各位同学觉得哪一个现象你觉得最有意思呢？或者是哪些有趣的现象在你的母语里面也有？
你可以在底下留言跟我们分享，我我们也觉得大家很好学中文的时候也会发现其他有意思的现象，也可以对，告诉我们。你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像有学生就告嗯诉我，离合词这个是好像没嗯有别的语言有这样的东西啊，离合词也是嗯，个汉语的有趣现象。有没有其他对，的？各位同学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嗯，好，那今天的节目呢就到这儿，我们下次再跟大家分享更有趣的内容。好，下次见喽，拜好，拜。拜拜拜。拜。